位听众朋友，大家好！你即马所收听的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事相机，由恒春仔为大家主持服务。即马要进行的单元是台语小常识。今仔日要为大家报告的是台语声调的符号。台语有8声调，咱即马以汉字注音来向大家报告台语声调的符号。第一声。s i 西，第一声是免注任何声调的符号。第二声 h o 好，咱即摆看到红色的部分，就是第二声声调的符号。第三声 b a 爸，这看到的红色部分，就是第三声声调的符号。第四声。伊尾仔的收音就有分 b、d、g、h 4种。比如讲 up， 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b， 这就是第四声声调尾仔收 b 的符号。塔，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d， 这就是第四声声调尾仔收 d 的符号。角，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g， 这就是第四声声调尾仔收 g 的符号。啊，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h， 这就是第四声声调尾仔收 h 的符号。第五声 g u 牛。这红色的部分就是第五声声调的符号。第六声 b a 马，这第六声甲第二声是共声调，所以因声调的符号是共款的。第七声 ch i u 唱，这红色的部分就是第七声声调的符号。第八声甲第四声声调同款，伊尾仔的收音嘛是有分 b、d、g、h 4种，只不过伊伫咧收 b、d、g、h 4种声调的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来做区别。比如讲 up， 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b。声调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这就是第八声声调尾仔收 b 的符号。达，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d， 声调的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这就是第八声声调尾仔收 d 的符号。北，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g。声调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这就是第八声声调尾仔收 g 的符号。哈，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h， 声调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这就是第八声声调尾仔收 h 的符号。来，咱搁再练习一遍。第一声 s i 西。第一声是免注任何声调的符号。第二声 h o 好，咱即摆看到红色的部分，就是第二声声调的符号。第三声 b a 爸，这看到的红色部分，就是第三声声调的符号。第四声伊尾仔的收音就有分 b。d、g、h 4种，比如讲 up， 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b， 这就是第四声声调尾仔收 b 的符号。塔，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d， 这就是第四声声调尾仔收 d 的符号。角，这 a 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 g，
这就是第四声声调尾仔收高的符号。啊，这啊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好，这就是第四声声调尾仔收好的符号。第五声个有牛，这红色的部分就是第五声声调的符号。第六声木的马，这第六声甲第二声是共声调，所以因声调的符号是共款的。第七声像，这红色的部分就是第七声声调的符号。第八声甲第四声声调共款，伊尾仔的收音嘛是有分宝、刀、高、好四种，只不过伊伫咧收宝、刀、高、好四种声调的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来做区别。比如讲，啊，这啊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宝，声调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这就是第八声声调尾仔收宝的符号。达，这啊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刀，声调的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这就是第八声声调尾仔收刀的符号。北，这啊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高，声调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这就是第八声声调尾仔收高的符号。哈，这啊的边仔有一个红色的部分好，声调符号顶悬阁有加一个记号，这就是第八声声调尾仔收好的符号。今仔日向大家报告到这，以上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摄像机独家放送恒春仔的台语小常识，感谢收听，后回空中再相会。